蓝娟龙日前宣告与结婚九年的周又廷离婚的消息震惊各界。近日，他接受李四端的专访时，也罕见对外吐露离婚的心声。蓝娟龙谈及离婚，坦言到现在我还是蛮难过这件事，我在心里还是一个遗憾，一个不舍。他宁愿离婚这件事不要发生。被问到离婚学习到了什么的时候，蓝娟龙则说道：“还在学，爱这种东西一辈子都要学，痛就是学好了。”更直言现在仍然超级痛，不难看出他对于离婚仍相当遗憾。最后也透露有很多事情想跟观众说，预告下一部作品可能会讨论亲情的部分呢。